是啊，这个我们的演习很多外面觉得是看不懂，就演习嘛，哦，演习一转过就打仗了，就作战了。现在老共在我们旁边一直演习，对不对？上一次有演习，这个从演习跟战争是一线之隔。那演习一定要怎么样？一定要有对抗啊，才是演习嘛。敌人从什么地方上来？现在不是啊，现在是模拟情境，嘿，假设哦，假设我们的机场被占了，你怎么办？不能用假设的，用个情境 virtual 的概念，虚拟的概念，然后你这里要，那这个东西就等于是什么？等于是作战的一个类似考成绩一样。就如果没有这个演习，各位可以想一下，没有这个演习，部队训练还是要考核啊，一段时间就考核一下，一段时间考核一下。那现在怎么考核呢？现在就是，就是说我要用一个演习，虚拟一个情境，然后你出兵什么之类，你发现没有一个指挥系统啊。这个到底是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我们部队这样训练训练，最重要就是要有假想敌，要有对抗，师对抗是很重要的一环，就演习的一环。就汉光演习从顾立雄上来之后，你会发现顾立雄一上来，很多都改变了。原来邱国正的第一集是什么？只要你进入我的领海，领海里面你进来，基本上我要打。当然要打之前可能要仔细一下，可是原则上要打。这是第一级的概念，他现在说没有第一级哦，是进来以后你打我，我才第一级。那顾立雄变这个样子，好了，那就是说你到底怎么样啊？哦，第二个就说我们要保存军力，我咨询他的时候，他是这样讲：保存军力什么概念？要什么概念？老共的军队来了，我们先躲起来呀，不要消耗军力，等到一打得差不多，我们的军力再出来。那你的。你跑道被炸了，通讯系统被弄了，你有没有地道的要低轨卫星来处理你的 WiFi， 来处理你的网络，这些都你都不知道。还有一个另外很重要的就是，这就是我们的委员的陈永康这个立委，他不断强调的，其实最要注意的是什么？电要供电的问题啊，我们能不能撑48个小时？我问了经济部长，这郭智辉他答不出来，一开始答不出来。我说，如果打仗的话，你能不能保证48小时不会断电，然后电继续的运作？这样，他是旁边给他塞指头，只是勉强讲出来是可以。可你就发现到，我们这个打仗，你怎么这个演习怎么弄演习？回过来我想再补充一点呢。刚才讲拜登的，我好几个朋友是现在住美国的，他们很关心的，都是支持民主党的。他们说啊，这民主党现在有一招哦。你说要朱立伦，不要朱立伦，他们提早召开这个亚党代表大会，直接宣布要提名。现在有在运作这个事情，可能会提早来提名他，这是一个事情。提早提名拜登啊？提早提名拜登，有这么一说。第二个，我前几天碰到真正的一个美国白人，他住台湾，也在台湾，他是共和党的，一开始最早投川普。后来觉得川普不行，这个拜登上一次，就这次啊，他两个都骂得要死，说川普怎么这个国家怎么治啊，拜登那个样子，这个样子，我怎么投得下去？就这样讲，美国拜登的心声是这个，真的，你代表他倒嘞。真的，美国这么大的国家，3亿人，有这么多精英，弄了个半天，这不是搞什么鬼？两个最全世界最有权力的位置，美国总统，居然两个候选人是这样子，真的你没办法想象啊，到底搞什么鬼？不过拜登搞不好跟你讲说，放心，9月我第二次辩论一定让你们耳目一新啊，所以不知道了，9月会怎样？来，玉珍你怎么看这个汉光演习？我是说啊，我刚本来想说那个拜登也是，我也是想法跟你一样，就是说为什么这个这么大的一国叫这么多精英啊，然后竟然这个最有权力的位置是一个很结巴的跟一个会说谎的这样，然后很遗憾的啊，这个而且又影响到全世界很多的这个很多区域的这个政治嘛哈。那我在想哈，事实上。汉光演习当然是我们在做这个汉光演习，但是如果从全球的这个局势来讲哦，中美现在大概已经是，美国的策略我觉得已经但是蛮清楚的哈，美国当然是要压抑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崛起嘛，或者他觉得中国大陆继续崛起，势必会威胁，所以不管从军事科技，大概很多年前军事科技贸易战都已经一直在做围堵的策略嘛，好，不管说他加税也好，或是军事也好，那我觉得美国大概做两件事情，他大概也从俄乌战争中看出说，如果说让中国大陆哦，这实际上是中国大陆的看法，那如果中国大陆跟这个一样跟俄国一样陷入那种战争，像俄乌战争这种泥淖，
那一打打两三年，他的国力势必会被拖下去。那所以美国，你看他在中国大陆的周边，不管从东北这一方哈，韩国啊、日本到我们啊，这是中间，到了东南的这个菲律宾，然后到了他的西南的印度哈，这整个是做一个全面性的这个围堵哈。所以我们汉光演习其实也是变成一个缩小版，像这种对抗，就台湾在这边，但是我们的四周围这个中国大陆也是不停的在演练，所以。现在国防部采取的这个策略，他把一些权力下放到营啊、连啊，是不是说要自卫的时候反击哈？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是有风险的啦。就是说，这种战争有时候通常都是从擦枪走火开始。那我觉得近来看到两岸的这个局势，前一阵我觉得还算是交流啊，什么各方面还是有一点这样的想法，想要往来陆委会跟国台办这边还是有想要互相的交流，但是感觉上。两边的鹰派都有在抬头，鸽派好像的声量已经越来越没力了。对了，两岸看起来关系不会好了，尤其赖清德，没事哈，那挑衅的话就不必后生讲一次就够了，需要天天讲吗？